胆子越来越大，竟把一些毫不相干的人给我招到这儿住来了。他们不是毫不相干的人，他们是我的朋友。我跟我的朋友在一起有什么问题吗？这房子写的是我的名字，没经得我的允许，你怎么能把他招到这儿来住呢？你居然用这个房子来充面子、装老大，你自己翅膀还没硬呢，就想当救世主啊？对了，我还听说你给那个宋婉的父亲发工资是吧？你行啊，居然用这种手段去泡妞，你这不是慷我之慨，用你妈的钱泡你的妞吗？我愿意，我愿意养着他们，我高兴，我快乐，我跟他们在一起，我有一家人的感觉。跟你在一起没有，你除了给我钱，你能给我什么呀？你想从我这儿还要什么？我要一个妈，我要什么？我生病的时候你在哪儿啊？我高兴的时候你又在哪儿？我难过的时候你又在哪儿？妈，你是吗？你是个董事长，你是风华集团的大老板，我要妈。我跟你在一起的时间还不如跟郭姐在一起的多。你记不记得你上一次给我做饭是多少年前？你知道这房子对我意味着什么吗？我不管它意味着什么，它就是一套房子，房子就是让人住的，为什么不能让人住进来？这房子是你爸在世的时候，咱们3个人一起住过的。我从来没有想过把这房子出租或者是卖掉。我隔3差5的就找人在这儿打扫，东西都原封不动的放在这儿。我为了什么？我不就为了过去的那点美好的时光，那些美好的回忆。我以为这些事情都过去了，我没想到这套房子对你来说有这么大意义。这就是咱们俩之间的问题。全天底下都知道我心里怎么想，就我自己的儿子不知道他妈是怎么想的。算了，我知道说这些你也不懂啊。你呢，让他们住进来，一定有你迫不得已的理由。你什么也不用说，你不用再跟我解释啊。这样，你就让他们继续在这住下去吧。我想，现在也是时候了，你该按照自己的意愿去过你自己想过的日子。但是有一点，你记住了，从此时此刻，我断绝给你的一切经济支持。你好自为之吧。打扰你们了，你们接着吃。少爷，你的衣服我放上沙发上了。好，再见啊。坐，哎，都坐下吧。吃饭了，来。哇，锅都开了，动起来呀！干嘛呢？这还有肉啊，爱吃肉的自己腌。张胜，这房子我们还能住吗？能啊。金燕如女士已经发话，爱怎么住就怎么住。啊，放心吧，吃饭。跳闸了，我去看看。叔叔啊，不用去了。他来真的。
我和我爸马上就可以搬回家，周格格应该也可以回他妈妈家，就是赵小川麻烦了点儿。不过我可以去找学校重新再商量一下，看看能不能再找间宿舍。实在不行就再想别的办法。有什么不行的？我说不用搬就是不用搬。我们大家都不想让你为难，看你跟你妈这样僵下去，我们心里也挺不是滋味的。你要是真想帮我，就让我抱一会儿，就1秒钟，我就可以满血复活。哎呀，你这女人小气死了！走了走了走了，早点休息啊。我终于知道你当时的感受了，所以，你累不累？不然你也倒一个，我帮你去休息吧。你怎么都不相信我呢？你以前那么恶劣，我怎么相信你啊？你现在是求着我，你态度稍微好点行吗？啊，你刚才为什么你不自己签字呀？反正都一样。既然都一样，为什么不把这功劳让给你呢？李总，钱到了没有？那笔款？我刚从银行看过，钱暂时还没到账。哎，这哥们儿怎么这么不靠谱啊？这是要过河拆桥？对不起，先生，您的银行卡已经冻结，无法转账。啊？怎么了？饿了吗？我去，你真把我当拨车的了？哎，你真舍得呀？咱不是说好了吗？我又不是卖给你，我只是压在你那儿。不是，我觉得你给我拿20万，用不着，车你拿走，我还信不过你呢。一码归一码，哪天我要真落魄了，我还有个指望。拿着。哎，不是，你20万够不够？要不然哥们儿给你打50万。反正你这车也是限量的。不用，好好对我老婆。哎，想他了就回来看看他。只有用这种方法，才能够迅速的提高我们公司的业务量。爹，
李总，那笔钱已经到账了。这还差不多。好，你去忙吧。好，我们接着谈我们的业务问题。只有用这种方法，才能真正提高我们的业务水平。它产生的效益，不是一般工作方法能够产生的。各位同志，把手上的工作放一下，我们来开谈心会了。今天我们谈心会的主题，我们是要针对李三儿。啊？我觉得李三呢最近比较严重，我归纳3点啊。第一点，他作风有问题，现在。第二点，他对领导、对下属都不够尊重。第3点，迟到早退还不打卡。宋光明，你太过分了！又不是，我告诉你，在这个公司里，你是总经理，可是还是我说了算。李三儿，我对你是忍无可忍，你别执迷不悟了，否则我开除你。你们大家都听见了吗？他想开除我，这是我本年度听过最搞笑的笑话。这是一个很严肃的大会啊！你要再乱来，我对你不客气了。你，我这一回来呀，就看到这2张单子贴在门口，一个物业费，一个电费。我已经帮你算过了，一共35467块08毛。哎，你不会连这点费用都交不起了吧？开什么玩笑？我来解决，甭管了啊！别声张啊！来这儿是吧？啊？钱不是打给你了吗？张公子，我做决定了，宋光明这个人我是不能要的。他现在把我的公司弄得是乌烟瘴气，你知道吗？他当着我员工的面斥责我，还要把我辞退。他再这么胡闹下去，我实在是颜面扫地啊！我不管你那边发生什么情况，你收了我的钱，你就要配合他，跟他演下去，让他当这个总经理。OK？ 不行，我受不了了，我还想多活2年呢。你别跟我耍无赖啊！耍无赖，张公子，我现在对你是仁至义尽，要不是因为你的面子，我今天完全就可以拍屁股走人，连个招呼都不打。啊，你这么说就是没得商量了是吗？是，没得商量。行，退钱。退钱？退钱。张公子，这开弓没有回头箭，你为宋光明私人定制的这份工作，别人可不一定愿意答应，我可都做到了，这是我应该得的呀。我打一个电话，明天风华公司收快递的可就不是你们了啊！给我个面子嘛，来缓缓，然后再想想有什么体面的办法可以让他走，行吗？好吧，我就让他再待3天，就3天。3天，这个宋光明不能再出现在我的办公室。宋暖，吃了吗？什么叫私人定制啊？私人定制，私人定制一部电影啊，你没看过呀？我全听见了。啊？不行，我得跟我爸说清楚，不然他又该以为是以他自己能力坐上总经理的位子的。你可别去，啊！你就这样告诉他，指不定心脏病爆血管呢。再说了，你爸妈刚和好，你这么告诉他，不是给你家找麻烦吗？我是太了解我爸了，
他当年级组长当惯了，就是老爱管人，还必须别人都得听他的。我估计人家肯定是受不了了。我要是不跟他讲清楚，他那脾气改不了啊。算了啊，人活了大半辈子，脾气本身也改不了。再说了，我觉得你爸这样就挺好的，起码对你和你妈都不错。像我以后，我就不喜欢当我妈那样的人，我就喜欢当你爸。啥？那样的人。行，别琢磨了，走，上班去。城东那一片，顾客的投诉比较多，啊，说我们的快递员服务态度差，甚至有个别的人不接受顾客的批评，报复性的在人家门口吐痰。你们给我查出来是谁，让他给我滚蛋！我们的服务跟不上，怎么跟人家拼啊？来，都记下来。记下来没有？你们的这个会议先停止一下啊。李善，你来公司也好几年了，我刚才让会计加发你2个月薪水。你什么意思啊？我来这一阵子我观察你的处事风格跟我们公司非常不契合，所以我今天想当着大家的面请你另谋高就。我就闹不明白了，你到底想干嘛？我说了很清楚了，请你另谋高就。原本张生还让我给你点面子，今儿我就直说了，宋光明，你被开了，赶紧给我卷铺盖走人。跟张生什么关系？你以为你是凭本事到这儿来的？你做梦吧！要不是张胜给我钱让我养着你，我们整个公司会陪你在这儿玩吗？我会认你这个假经理吗？让你骑到我脖子上拉屎？你胡说！你今天给我记住，这个公司他姓李，他是我的。你要想把我开掉，你等下辈子。赶紧给我滚蛋！小廖，给我叫保安。就他，走吧。这么晚了还在等？你还打算跟你爸说吗？时间不早了，要不然你别等了，先回去睡吧。他回来我发消息给你。不行，我还是得等我爸回来。对不起，您拨叫的用户没有应答。您好，您所拨打的电话已。您好，您所拨打的电话。你好。那个，请问你是顺水公司的吗？啊，是的。你有什么业务吗？哦，我不办业务，我爸他在公司吗？你爸谁啊？宋光明。
不在。他昨天晚上一晚上没回家，他是不是在公司加班啊？你爸大概没告诉你吧？我已经把他给开了。妈，你别着急，一有消息我就给你打电话。好，哎，我突然想到一个地方。哎，那儿呢？爸，你在这儿干嘛呢？我跟我妈有多担心，您知道吗？快跟我回去！放开我！叔叔，李三的事儿，对不起。我是怎么了？我是怎么了？哎，我是怎么了？干嘛呀？爸！我是怎么了？爸！我是怎么了？孩子，你不应该这样，你的善意帮助我，你弄得我如此狼狈啊！我宁愿去当个乞丐，我也不愿这个样子。孩子，我在人家李三的公司里面是怎么回事？你知道？我给人家定规章，我给人家定制度，我要全部的人要遵守我定的规矩。我要开除人家总经理，人家在看什么？人家都在看我的笑话。我就是一个臭教书匠，我什么都不能做。爸，我们回去吧啊！孩子，你太简单了，你。我感觉我很羞愧，我不晓得上哪去。你哪儿都别去了，你不要碰我！你先跟我回家。不要碰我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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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不会怎么样。不要找我！不要找我！妈，你去哪儿啊？给你妈打电话。只要咱们家人能平平安安的在一起，你做什么我都会支持你的。好了，好了，你这么大的年纪，咱们不去想当什么副总呀、总经理的，踏踏实实做一份自己能做的事情。我就不相信咱们家过不了这一关，啊！谁晓得我这一把年龄的官印还这么大，我自己也没想到。还说人家张胜什么纨绔子弟，没想到是人家帮助了我这么大的忙，还花了这些钱。有时候我自己想想，我自己就是可耻，私教书匠。思想都有问题，谁说有钱人是没有道德的？那张生这个小孩子就这么好，就这么有道德。对张生的态度转变了。哎呀，老婆，其实我们来上海，不过就是要给女儿撑腰打气的嘛，去帮助她平稳度过实习生这个阶段，希望她以后也能找到一个好工作。现在问题是，想想真丢脸，日子到头来我成了实习生了。那咱们就一起重新开始吧，好不好？好。周格格、赵小川，你们负责签到处；宋暖、张胜，你们负责领人；高温若寒。郑蓉蓉，你们俩负责媒体；陈化、钟玲
你们负责后勤，其他所有的人都跟在我旁边作为机动。大家听明白了吗？明白了。朱军，我警告你们，今天是 JM 的大日子，如果有半点差池，甭说是你们，就是我也得卷铺盖走人。待会儿都跟我一个个的拿出吃奶的力气来干活，听见了没有？跟我一起来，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干嘛的？会长那边都布置好了吗？按您的要求都准备好了。今天是咱们凤华的大日子啊，大家可都不能懈怠。好的。对呀，风华过了今天，就能渡过难关了。怎么，你很紧张吗？没有，等了这么久啊，战斗终于打响。董事长，再跟您确认一下，技术团队是单独亮相，还是和您一起登台亮相？对于金燕如来说，哪个打的致命就那个方案。好，我懂了。从今天开始，风华这两个字就成为历史。你不知道我是谁吗？难道出席凤华公司的会议还需要邀请函吗？不好意思，您可能是搞错了，今天是 JM 的新品发布会。你说什么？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怎么回事？啊？燕如，你怎么来了？郭董，今天是 JM 的新闻发布会，我怎么从来都不知道呢？没人告诉你吗？那就奇怪啊！我看你穿成这样，难道今天你们也要开会啊？哦，我想起来了，你告诉过我，凤华近期也要开那个新闻发布会，不会就今天吧？就是在今天，风华要宣布和 JM 达成战略伙伴关系。哼，看来这个新闻不用我去宣布，是吧？王秘书，过来。你们是怎么办事的？金总要用会所，你们怎么不问清楚啊？这里边肯定有误会。地点的事儿是总裁办执行的，听说是张胜亲自搞定的。那你要告诉我会议内容是什么？是 GM 的新品发布会，同时宣布风华的核心技术团队集体将入 GM。燕如，实在对不起了。本来说我们两家人合作，不过现在看起来，就好像没有这个必要。既然你就加进核心团队已经过了，那这样就不必再拉着凤华这辆破车了吧？你说呢？生意人嘛，就是要用最低的成本换取最大的效益。其实我不用说你这么聪明，一定会理解我的。那石培我先进去了，走。哎，王芳，你不来吗？今天会议流程有一项是公布你的任命的。金总，感谢您这么多年的照顾，您保重。妈，你怎么来了？名单上没有你啊？是你改了我会议的日程吗？我以为王叔叔跟你说过呀。
妈，怎么了？发生什么事儿了？我刚才看的情况不对，我就给录下来，让我看一下。冷静点，张少。重年轻解决不了问题呀！他们利用我，他们利用我。张少，你冷静一点。喂，妈，妈，你听我说，我现在过去找你，然后我跟你解释清楚，好吗？张少，你听好了，妈妈不怪你。妈。张少！张少！下面，让我们以最热烈的掌声，有请 GM 集团董事长郭华英和他的最强大脑、超豪华阵容的核心技术团队闪亮登场！掌声有请！让我们有请郭总为我们今天的发布会致辞，掌声有请。我该怎么说呢？因为今天我不是主角，而是他们。如果没有他们，就没有这款新品的诞生，所以注定今天是一个闪亮的日子。JM 的通信界将会写下一个新的传奇。您好，郭总，请您留步。咱们今天的新品发布会的整个流程当中，是不是有一个比较特殊的环节？啊，对。您看这个特殊的环节，是不是由您来亲自宣布一下？啊，好，掌声。谢谢。那我在宣布之前，还想说两句话。我们 JM 能够取得这次新品的成功发布，主要是靠我们集团的魅力。新人人才、真实人才，不单是那个技术人才，对管理人才也是求贤若渴的。
下面我就宣布我们集团将迎来一位新的家庭成员，增添一位联席的副总裁，欢迎王刚。董事长这事儿办的是密不透风，这么做合适吗？至少是胜之不武啊！我代表 JM 集团欢迎你。谢谢董事长。我们的采访时间已经结束。没事没事，咱的媒体朋友捧场，有什么问题随便问吧。来。哎，我黄子源，汪总作为 GM 掌门人，你如何看待这款新品的发展前景？汪总对今年3次获得最有魅力商业领袖，有什么想要对你粉丝说的吗？我先来回答你们第一个问题。对于目前这款产品，从市场的反应程度来看，我们是非常有信心的。我相信，一旦投入市场，会非常成功。也请大家拭目以待。哟，你回来了，看，我正在给你包饺子呢。啊，哎，说你还愣着干什么呀？还不赶紧帮帮忙？你要是什么都不会干的话，那就烧水吧。妈，水不是正烧着吗？啊，对，那你就等着吃吧。啊。哎呀，自从接了你爸的公司以后，我这饭都快忘了怎么做了。过去妈也是挺贤惠的人啊，现在想想，真的好像没给你做过一顿饭。妈，今天的事情你就别多想了，这不还有我呢吗？我们凤凰集团会东山再起的。我没事儿，我也没难过。你看我像难过的样子吗？说实在的嘛，其实这么多年了，你也该歇歇了。你说的对，我也是这么想的。哎，今天吃完饺子以后，妈就不走了，在你这儿借宿一宿，行吗？热烈欢迎。洗手去。真不用帮啊？不用。行，我先换身衣服啊。好不好看？去吧。那边。
妈不走，妈去上个卫生间。